花的是带上年。捡钱。你好，我这是家电管家维修工程师，你这边是有一个浴霸有故障是吧？是的，只能单独开照明。我们物业刚刚来修过，但是修不好，所以我找到你们了。其实这里开关好接，把线序找对就行。每一根线序都错了，我给您报个价。咱们小程序上都是有报价表的。您这个呢，原价来说的话应该是88元，但您呢也是个老客户了，问题又比较简单，我就收您一个上门费好了。好，没问题。这两边就是取暖了，我们全部接完，再来看一测试一下，再试一下开关顺序对不对？照明正常，换气正常，取暖 OK， 恢复吧。可以了，李女士，你试一下。OK， 没问题。好了，我这边已经修完了，到时候随时有问题的话，你找咱们客服。好的，有3天质保，好吧？谢谢，麻烦了。好，客气。